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年2月23号，也就是在六四大屠杀30周年纪念日的前100天，在美国加州的自由雕塑公园，一座巨大的纪念碑正式的落成了。在这个揭幕仪式之后啊，受到了很多来自于世界各地的，包括来自于中国大陆的这些啊还没有遗忘六四的，还在关心中国民主运动进程的这些同道和朋友，他们的关心、支持和鼓励，当然不可避免的也受到了很多攻击、质疑和抹黑。其中有一部分就来自于啊中共的五毛水军，还有一部分呢就是来自于郭文贵和他的蚂蚁帮。今天我在这个节目当中啊，就要来给大家讲一讲这个自由雕塑公园和这座巨大的纪念碑它的来龙去脉，它是怎么样建成的，同时呢也要驳斥一下这些五毛水军和郭文贵及其蚂蚁帮他们的无耻滥言。大家都很清楚，在过去40年当中啊，中共犯下了诸多的罪行，其中最大的一桩毫无争议的就是六四大屠杀。这一桩罪行足以让中共永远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所以中共他们非常希望人们呢忘记这个六四大屠杀，他们非常希望下一代的人永远不知道六四大屠杀，所以说他们在网上面啊要屏蔽六四这两个字啊，在现实生活当中他们不允许人们采取任何形式的纪念活动。那么现在海外民运的诸多的同道，大家共同建成了这样一座六四纪念碑，就是要告诉大家，就是要告诉全世界的人，同时也告诉中共，我们不会遗忘。你们可以用机枪和坦克消灭那些六四先烈，但是他们的精神，他们追求自由民主的精神会永远的传承下去。你们可以把一大批的民运人士关进监狱，把他们流放到海外，但是只要他们一息尚存，这个记忆就不会被抹去，这个意志就绝对不会屈服。这种记忆和意志它会化作钢铁，就像这个巨大的六四纪念碑，由钢铁建成的六四纪念碑一样，永远存在在这个世界上。这种意志，这种记忆最后就会化为反抗的力量，就会变成中国革命的火种，最后就会消灭这个专制。这就是这座纪念碑它的巨大的历史意义。中共过去对中国民运，尤其是对海外民运的这个污名化，可以说是无所不用其极，所以很多人受骗上当。一提起海外民运呢，就说哎呀，这些人永远团结不起来，乌合之众，一盘散沙，三头林立。实际上情况是这样吗？大家可以从这一次的这个自由雕塑公园和这一座六四纪念碑落成啊建成的这个过程来看，中国民海外的民运呢，实际上大家还是非常团结的，大家还是有共识的。当大家共同的啊形成共识以后，展开一项行动，大家完全可以团结在一起的。这一次的这个自由雕塑公园呢，它的这个起点就是在2015年，由3位民主同道，大家一起在买了这块土地。这块土地呢是在加州的啊这个洛杉矶和内华达州的拉斯维加斯这两个城市的正中间，这两个城市大概都是啊1.5小时到2个小时的距离。在这片土地的旁边还有一个小镇叫做巴斯头，几分钟就到了。那么这片土地啊，更重要的是啊，它就在美国最繁华的啊最繁忙的一个高速公路15号洲际公路的旁边。所以这一条公路啊，每年的车流量大概在4000万次到6000万次之间。所以在这个地方买这块土地，建立这样的一个雕塑公园，它有非常大的优势，就是它的曝光度非常的高。那么他们刚开始买下这一片土地之后啊，很快吴建民，也是我们共振团队的这个发言人，他就来到了美国。他很快知道了这个项目之后，他也参与了这个项目啊。然后呢，他从自己的这个啊私房钱里面拿了5000块钱出来，来和大家分担这个项目的费用。
这就是啊现在的这个网上的五毛他们透露出来的，说陈为民把这个价值几十万的这个土地啊用5000块钱就卖给吴建民了，这是错的啊，吴建民是用这5000块钱来加入那这一个团队，来加入这个自由雕塑公园的这一个团队，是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来加入的，并不是说他完全拥有这个土地，这个土地现在的所有权是属于这4位民运同道他们共同拥有的，而这4位民运同道后面啊，这个是绝对没有所谓的他们所说的大金主，因为这个土地啊，当初一共就值几万块钱。那么他们买了这个土地，目的是要做什么呢？建立自由雕塑公园，这是其中最重要的一个目的啊。那么还有一个目的呢，就是要把它变成一个反共基地，通过自由雕塑公园啊，这个引起全世界的包括中国的这些民主同道他们的关注，然后把这个地方变成大家聚会的地方，变成所有的反共反专制民主运动人士的一个聚义之地。所以在这一片这个土地的旁边啊，几分钟距离之外的一个地方，他们还买下了另外一片土地，10英亩的土地，在这片土地上面呢有几座房屋，还有一个人工湖，还种了很多的树，虽然是在沙漠地带，但是呢建得非常的美丽啊，这个地方就是大家的聚义之地。实际上在过去的这几年当中啊，有很多次民运的会议，民运的聚会，还有很多民运同仁都把那个地方啊作为聚会的地方了，作为啊他们歇息的地方了，那就是民运我们的一个实体的一个基地。买下这片土地之后啊，大家就要开始来把它这个变成一个雕塑园，变所以说第一次啊，他们树立的一个雕塑就是陈为民这个老师啊这位艺术家当时正在创作的一个疯马的雕塑，疯马是美国印第安人啊反抗白人的侵略暴政的这样的一个领袖，在美国历史上是非常出名的，是一个追求自由的这样的一个象征。所以说他在那个地方首先就把这样一座雕塑放在那个地方了。那么第二座雕塑呢，就是啊李旺阳啊雕塑。李旺阳呢是六四的受害者，是六四的在湖南地区的工运的领袖，在中共的监狱里面坐了22年的牢，被中共啊这个折磨得不成人形，但是就是在他生命最后的时候，他还发出了这样的非常令人震撼的语言，他说啊，为了追求中国的民主，我砍头也不回头。结果中共啊就真的就把这个李旺阳这位英雄啊迫害致死。那么李旺阳的雕塑就和这个疯马的雕塑同时就伫立在这个自由雕塑公园。疯马是美国的追求自由的一个象征，而李旺阳是中国的反抗专制追求自由的一个象征，东西方的这个追求自由的精神呢，在这一座雕塑园当中就融合了，这就是这座雕塑园的起点。那么现在大家又树立了这样一座六四纪念六四的一个纪念碑，这座纪念碑啊这个比以前的那些雕塑啊它的这个规模更加的宏大啊，它的这个啊高度是8.9米高，所以在这个高速公路上面，在15号公路上面呢很远就能够看得见，而且这个雕塑呢它是用不锈钢那建成的，是后面呢有钢架，前面呢是用不锈钢焊接成的一个六四，在很远的地方啊就闪闪发光，所以说那些从这条高路上面经过的人绝对不会错过这一座巨大的这个地标性的这样的一个建筑，一个纪念碑。那么今后他们还会继续的创作更多的雕塑，比如说啊大家正在计划中的这个坦克人的雕塑，现在建民兄哈、这个陈为民兄他们正在这个到处去购买这些废旧的坦克啊，然后呢要把王维林的这个雕塑和这个坦克啊都放在那个地方，纪念六四的时候那个最让人的、这个感到震惊的那一幕，王维林只身当坦克的那一幕。同时呢还有一些很多的计划啊，很多的雕塑啊正在计划之中，比如说他们要建立一个要塑造
邓小平的、李鹏的，也就是六四的这些主要的责任者啊，这些啊刽子手的他们的这个跪下，要让他们在这个六四纪念碑前呢、啊，永远的跪在那个地方。大家说这个主意好不好？习近平现在他是这个中共的这个党魁，他是中共啊现在正在进行的那些啊残酷暴行的主要的责任人。那么习近平的跪像也会在这个自由雕塑公园呢、啊，也会啊建成。大家说这个有没有意义？当然会有意义。除此之外，还有众多的这些啊，这个中共的这些作恶者，我们要在那个地方啊，要建立一个、啊、恶人榜。所有的人，你们只要把中共的这些作恶的一些具这些官员啊，这些啊流氓他们的具体的恶行，把它公布出来，我们在这个这一片这个雕塑园里面呢、啊，建立一个恶人榜，把他们的照相，把他们的相片，甚至是把他们的这个雕塑啊。把他们的所有的这些恶行全部都公布出来，让那个地方成为共产主义暴行，尤其是中共暴行的一个展览馆。大家说这个有没有意义？当然有意义，这会让中共啊非常的恼火，这会让他们呢寝食不安，这会让他们知道啊，所有的人，你们的作恶绝对不会被世界上的人呢所忽视，你们将会永远的被记住。所以说这对他们来讲是一个巨大的一个心理阴影。大家说这个有没有意义？当然非常的有意义。建成这些雕塑那是要花钱的，尤其是像六四纪念碑这种大型的雕塑，那花钱真的是不少。那么这些钱从哪里来呢？就是靠众多的海外民运同道的这个集资，大家都是从自己的腰包里面掏钱，完全没有任何经济利益的这种期待，而是啊为信念为理想付出。这些人里面呢就包括六四的这个英雄，为了营救同学而自己的双腿被坦克车压断的方正先生，包括西安的民主同道，来自于西安的民主同道飘飘女士，包括中国民主党的这个资深的领袖啊王军涛先生，包括啊来自于上海的这个企业家，受到迫害之后流亡海外的企业家袁建斌先生，他曾经捐了5000块钱去帮助陈为民先生呢去塑造这个李旺洋的铜像，还有民联政的这些民主同道，还有民政的这些民主同道，还有其他的一些不愿意透露姓名的这些民主同道，大家聚集了合资了这样几万块钱来建立这些雕塑，来推动今后的那一系列雕塑的这个创作。那么这些钱呢，我老实告诉大家，那还是远远不够的。那么怎么办呢？钱不够怎么办呢？我告诉大家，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一次啊，一定要感谢艺术家陈为民先生和他这个跟他一起创作的这个众多的义工。尤其是要感谢其中有一位义工，就是我们全民共振团队的这个赵弟兄。当钱不够的时候，他们就出力呀。所以说在整个的这个雕塑过程当中啊，钱只是用来买材料，而所有的几乎是所有的这个人工，那大家都是在那儿做义工，都是无偿的付出。陈为民先生算是知名的这个艺术家，他的作品曾经在美国、在台湾、在香港都展出过。他如果是去从事商业运作，那每一座雕塑都会赚很多的钱。但是他为了这个自由雕塑公园无偿的付出了几年的劳动，就是这一座六四纪念碑，他就在那儿啊连续的在严寒酷暑当中啊连续的作战了几个月。跟他一起创作的啊，帮他忙的还有啊很多义工，其中啊在那儿坚持的时间最长的就是这个赵先生赵弟兄。他呢曾经啊为了省接这个焊接费，因为这次是钢筋这个骨架的这个雕塑，里面有很多焊接的工作要做，这个本来呀是一个专业的工作，本来是可以出钱让请到电焊工来做的。但是这位赵弟兄为了省这个钱，为了为
民运同道为民主事业省这个钱，他就自己来做。结果呢，做了一段时间之后啊，发现呢这个肺部啊受到了这个有毒气体的伤害，咳嗽了一两个月的时间。但是就是这样，他还在坚持。这位赵迪兄啊，也是一个奇人啊。他曾经是在中国啊是小有成就的企业家，但是遭到迫害了，来到了海外。来到海外之后啊，毅然就投身了民主运动。他很多的资产都被没收了，都被中共啊这个充公了。那么现在呢，他在美国啊是靠自己的能力啊在打拼，同时奉献了大量的时间精力来从事啊来帮助来推动啊中国的民主运动。非常难能可贵的人，我跟他接触之后，我就感觉到居然这种人在中国的土地上还存在。这我以为啊，这种人只是在古书上面才见得到，因为他呀确实是有这个燕赵啊古代侠士之风，非常难得的人。那么陈为民先生呢，那就更是一个传奇人物了。他这很小的时候，在80年代的时候啊，他就是在浙江地区知名的这个雕塑家。他当时啊，一个雕塑在中国啊就卖几万块钱。那个时候啊，已成万元户，在当地啊就已经算是很富裕的这个上层人士了。他一个雕塑就可以卖几万块钱。现在居然网上还有一些无耻的五毛啊，说陈为民啊发了大财了。自从2017年以后啊，就发了大财了，连续了买了几座房子。我告诉大家，即使是陈为民先生呢，他发了大财，那是他应得的，那是他靠自己的才能，靠自己的努力赚得的。更何况陈为民先生呢，过去因为长期的从事民主运动啊，疏于治理家产，他并没有发财。在网上有一个五毛啊贴出来说，陈为民的豪宅啊，买的时候值90多万，现在值多少？那我告诉大家，大家再去查一查，这一座豪宅呀，并不是陈为民先生的，而是陈为民先生的岳母送给陈为民先生的儿子的。陈为民先生呢，他的太太是来自于一个富裕的家庭，在美国这样的富裕的家庭也是不少的。陈为民先生他的太太，他的岳母心疼外孙，想把这个房子啊就留给外孙，要把给外孙买了这样一座房子。陈为民夫妇是住在他的儿子的房子里面，是住在他岳母送的儿子的房子里面。他本来是可以发大财的，但是为了民运，过去这么多年他呢一直奉献自己的时间，奉献自己的精力，并没有发大财。他有自己的房子，那是很非常的这个便宜的房子，那是很普通的美国绝大多数家庭都能够负担的这种房子，并不是啊所谓的豪宅。陈为民先生呢，不仅仅是为民运奉献了，不仅仅是啊是一个艺术家，而且呢他是一个行动家。在2013年，当叙利亚啊这个内战爆发，叙利亚的这个人民为了追求自由啊，反抗巴沙尔的统治啊，采取了武装斗争。陈为民先生只身的就跑到叙利亚的战场，在那儿跟叙利亚反抗军并肩作战好几个月，那可是冒着生命的危险。这样的人，大家说是不是富有传奇色彩？不仅仅是他敢于行动，而且呢，陈为民先生他还非常的啊有领袖气质的，非常的有号召力的。在洛杉矶有一个洛杉矶民主平台，聚集了很多的这些民主同道，陈为民先生就是其中的这个领导者。陈为民先生在民运海外民运里面非常的有号召力，那么他所举办的这些活动基本上都得到了绝大多数的民运同道的支持。所以这个人啊，这位啊这个艺术家，这位民运人士是非常难得的。居然还有一些五毛啊在这里造他这种啊谣，那用这种卑贱的方式来造他的谣，真是啊你们呢、啊、你们一定要记得啊，一定要知道这个世界上啊有因果报应这一件事情，你们一定要啊小心你们自己的嘴烂了，你们的心已经黑了，但是呢将来对你们的报应还会有更多，所以说现在啊一定要有所收敛。
这个自由雕塑公园现在还在初级阶段，还有更多的雕塑要被创作出来，还有更多的硬件设施需要完善。所以说我现在在这里呢，就帮陈为民先生和他的这个团队啊，要做一个广告，希望啊有更多的朋友会去支持他们。他们要招募大量的义工，要招募一些啊木工、电工，还有懂得运输的这些朋友啊，都去给他帮忙。现在呢，有一位美国的艺术家，他们创作了一个，他们在多年以前创作了一个巨大的啊有强烈的反共意味的一个雕塑，就是列宁和毛泽东的合像，就是要揭示列宁、毛泽东这一类共产党集权专制的这个头目。他们是用怎么样的用洗脑的方法呀，来迷惑全世界。这样一个雕塑啊，这座雕塑啊非常的巨大，大概也有七八米高，而且呢是用不锈钢建成的。他们呢如果是在放在自由雕塑公园，那么在加州的这个阳光的照耀下呀，会闪闪发光，从很远的地方就能看得见，一定会吸引更多的人去参观这一座雕塑园。现在这座雕塑啊，是还停留在现在陈为民先生和他的四位民主同道所共同拥有的那个庄园里面。那座庄园离这个自由雕塑公园大概有几公里的这个距离。这个搬运这一座巨大的沉重的雕塑啊，需要有一些懂得运输的一些专业人士。那么如果是有从事这个行业的朋友啊，知道怎么样搬运这一座雕塑，那么希望大家跟陈为民先生联系。我在这个视频的结尾啊，要附上这个自由雕塑公园的它的这个在谷歌上面的坐标，同时呢也要附上一些联络的方式，希望有志于啊推动民主运动的啊，有兴趣用实际行动来促进民运的这些朋友，跟陈为民先生和他的团队来进行联系。这座纪念碑落成之后啊，得到了很多的支持、赞赏和鼓励。当然了啊，也有很多人呢来故意的抹黑啊。其中有一种就是啊，这个鸡蛋里面挑骨头。他们怎么说呢？他说啊，你在这个荒漠地区啊，苏宁六四这两个字啊，很多人呢会不明白，大家不知道是什么意思，你们白干了啊，没有用处。那我就想问你们这些人，你任何这个纪念碑有几个是能够一看就知道啊，从远处一看不了解就能知道它是什么意义的？你到华盛顿去参观，你知道那个方尖碑它是什么意义吗？啊，你到这个奥斯维辛去参观，你知道那几座房子是什么意义吗？当然你要去了解。你如果就是一个文盲，你如果啊就是啊不动脑筋的，你如果啊就是被共产党深度洗脑的这样的人，那么我告诉你，即使是这个纪念碑，任何纪念碑摆在你的面前，你都不知道它是什么意义。但是这个世界上不仅仅是像你们这样的人，大多数人大家是有脑筋的，大家是有良知的。当他们看见一个巨大的纪念碑伫立在他们面前的时候，他们是有好奇心的，他们会去了解一下。更何况六四这么大的事件，除了在中国被中共洗脑的那一些人，在世界上有多少人根本他们就是知道这一件事情的，他们是不会忘记这一件事情的。当然当他们看见这一个纪念六四纪念碑的时候，就会过来凭吊。这就是它的意义，就是啊告诉人们不能够遗忘这件事情的意义。这种鸡蛋里面挑骨头的这种攻击啊，居然还有所谓的民运人士，所谓的反共人士居然在附和。当然了，我理解他们的心思，他们只是啊因为自己没有参与，他们在冒酸水。这种人呢为数不多，但是这是民运中的害群之马。我希望这些人就此打住，不要把自己啊摆在非常难堪的境地，不要让大家看出你们呢狭小的心胸。那还有一种啊，就是啊肆意的污蔑的，比如说他们说啊，他们要这个吴建民啊、陈为民他们建立这一座这个六四纪念碑，就是为了跟中共勾兑。他们想把这个自由雕塑公园做大了之后啊，然后让中共出钱来买，他们就此发大财，这简直是胡说八道嘛！如果按照你们这种诛心的方法，那么任何世界上反抗专制的，你都是说为了和专制勾兑，为了最后啊接受招安。
你如果是反抗斯大林的，他说那不是，那这那些人呢，那他们就是为了跟斯大林来做生意。反抗中共的，他们说啊，就是为了最后能从中共那里得好处。如果按照你们这样一种方法，那世界上任何反抗运动都是按照你们所说的，都是要最后啊要当奴隶。你们是不是自己啊当奴隶当惯了？你们是不是啊自己心里面没有任何信念，没有任何信仰的概念，你们只知道钱，最后把自己投射到这些啊大半辈子反共民主的人的身上？你这种道理能够说得通吗？你们这种抹黑最后啊能够得逞吗？我告诉你，肯定不行。当然了，在这种攻击抹黑当中啊，一定缺少不了一个人，那就是郭文贵。郭文贵又在他的那些啊流氓视频里面又发话了，他说啊，你们搞这些有什么用啊？那些六四的啊被机关枪坦克打死的那些人，当他们在九天之上看见你们呢树立这么一个纪念碑啊，他们会啊感觉到非常的愤怒。这种话简直是放屁！难道那些人，那些在天之灵，那些英灵，他们要让人们把他们完全遗忘了，他们才会高兴吗？当然不会，他们当然希望他们会被记得，他们的付出，他们的努力，他们的精神当然会被传承下去，这样他们才能够高兴。郭文贵还说了，你在沙漠地区建立这么一个纪念碑有用吗？这又是啊这个河南农民的这种啊狭小眼界所引起的啊，这说这个激发的这样的一个观点。在美国加州很大一片土地，人口密集的地方就是在沙漠地区啊，拉斯维加斯就是在沙漠地区建立起来的一个啊巨大的城市啊，这是一个世界的这个著名的一座城市，就是在沙漠里面呢、啊、平地而起的。而这个纪念碑正好就是在美国的最大的城市洛杉矶和这个拉斯维加斯之间，在一个繁华的高速公路上面，每年有几千万辆，四千万到六千万辆汽车从那条公路上面经过，每一辆汽车都能看见那一座巨大的建筑，那巨大的纪念碑。郭文贵还说了，如果是建在这个中央公园那还有点用处，那我就告诉你有点用处，你为什么不去建一个啊？你不是所说的你是亿万富翁吗？你一会儿要出10亿，一会儿要出30亿，一会儿要出50亿，你为什么不在中央公园去做一个啊？你做一个我就服了你了。但是呢，我就告诉大家，这个人呢、啊、这个铁公鸡一毛不拔，他绝对不会啊自己出钱。像这些民怨人士一样，被他所污蔑的这些民怨人士一样，自己从自己口袋里面掏钱来建立起一座纪念碑，来纪念那些为反抗暴政而牺牲的人。美国这个国土安全局的这个官员曾经在问郭文贵说，你在美国之后给任何慈善机构捐过款没有？他说没有。给任何人权民主团体捐过款没有啊？他说从来没有。这就是郭文贵的真相啊，他只是想从别人口袋里面掏钱，只是想骗取那些啊以为他是反共的人，那些小蚂蚁啊，那些啊不明真相的人，从他们口袋里面掏钱。掏进去干什么呢？他一天换好几套衣服，他像个妖怪一样的啊，像一个不男不女的妖怪一样的，一天穿着丝袜啊，一天到处秀他的领带，秀他的西装。这就是这样一个人，他到处吹嘘他喝一瓶红酒要几十万呢、啊，抽一支雪茄要几千块。这样的人居然在骗取，在全世界范围内骗取那些支持他的以为他是反共的人的这些金钱，现在他又倒过头来污蔑诽谤这些真正的啊用自己啊用自己的金钱，用自己的时间，用自己的劳动来促进中国民主运动的人。这样的人居然还有人相信他。在以前呢，郭文贵还就六四问题啊发表过一些谬论，他说啊，
如果是你在六四那天没有被坦克压死，没有被机关枪压死，那你就没有权利谈论六四，你们就闭嘴好了，不要再谈什么纪念六四。那我就想问你了，只有死人能够纪念六四，活人不能纪念六四，那这个世界上六四不就会被人遗忘了吗？那这不就正是共产党所向往的、所要求的、所希望的那样一种结局吗？没有任何人谈论六四了。你这样一种逻辑好像是听起来呀、按照你自己说的要天天在反共，但是实际上就是在给中共帮忙，你是假反共，真的在帮共，你是假反共，是真的在反民运，你就是借着反民运想跟中共来进行勾兑，来从中共那里啊得到一点狗粮，来延续你的这个在海外的这种奢侈的无耻的生活，这就是你的本相。现在我就来揭露你一下，你那个所谓的亿万富豪，你就是过去啊在中共体制内借用中共的权力强抢豪夺得到的那一点金钱，那点金钱本身是不属于你的，它是属于中共的，中共最后从你手上收回去，那是你们之间的内斗，跟民主一毛钱的关系都没有。而你这个骗子，你这个人渣，你这个中共培养出来的杂种怪胎，现在居然敢在民运面前，敢在民主大潮面前玩弄你那些小伎俩，最后你一定会被戳破的。我告诉你，你在郑州、在裕达、在盘古这些里面的这些股份，他们的真相到底是怎么样的，难道没有人知道吗？当然有人知道，只不过是他们现在在国内还不方便揭露你而已，将来一定会揭露的，一定会大白于天下的。你在过去中共的这个体制当中立过的那三次一等功，你敢交代吗？什么样的，你要做什么样的恶，你要帮中共多大的忙，你才会立三次一等功啊？你这个中共的鹰犬，你敢交代吗？当然你不交代不要紧，今后啊一定会有人把你揭露出来的，这个时间已经不长了。我现在在这里啊，向所有的郭文贵的粉丝，这些被他称作小蚂蚁，被他肆意侮辱、肆意欺骗，现在还想从你们口袋里面掏钱的这些人，我向你们提个醒，我向你们发出一个呼吁，一定要认清这个骗子的真相。这个骗子如果仅仅是骗钱也就好了，他用骗钱的这种方式啊，在损害中国的这个民主进程。大家一定要记得，他现在就是假反共，真的在帮共。你们如果是出于反共的目标在支持郭文贵，那么你们现在就正在做一件和你们自己的想法、和你们自己的信念相反的事情，大家一定要擦亮眼睛。好，今天我就讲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听，下一次节目继续跟大家探讨，再见。